复联5真的是够了，预告不发，就只会泄露各种消息。最近呢，又有一个消息，还是什么业内人士透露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泄露了复联5什么重大机密呢，结果只是一句话，那就是复联5将在叙事上呈现一段长达11年的历史性时间跳跃。你看啊，这老外说的话，这翻译过来以后啊，就是有一种高级的陌生的疏离感。那说人话就是复联5的剧情分11年前和11年后。那11年前的剧情是什么呢？就是复联5那些不算预告的预告里的画面。那个史艾明抱着比比的剧情是发生在11年前的，大概率是发生在复联4之后1年左右的，因为我们要给史艾明时间，他和佩奇卡特在一起，然后卡特怀孕，然后生孩子，至少得过去1年吧。而他们生活的地方呢，据猜测呢是地球828，也就是神奇4下的地球。也就是说，史艾明真的造成了多元宇宙分支。这样呢，也避免了个好处，那就是史艾明不用再去管九头蛇这些事情了。也就是说，他真的彻彻底底抛下了616的所有人。而复联5的正片呢，发生在11年后，也就是说，到时候史艾明的儿子已经11岁了，这个年纪已经不小了，再差3年就可以驾驶 EVA 了。这就又给我带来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在雷神的预告片段里面，他告别养女 Love 的画面发生在什么时间点呢？因为看起来 Love 和雷神4里面并没有差几岁。算了，我也不纠结了，而且我也不知道，反正等12月18日我们就知道答案了。但是呢，漫威也不是第一次玩这样的时间跨越了，早在复联4里面就一下子横跳了5年，那就是大名鼎鼎的朔灭事件。其实在朔灭的5年里面，漫威还是有很多故事可以拓展的，在那5年里可以拍美队456、钢铁侠456、真正的黑寡妇独立电影以及鹰眼传，就看他们有没有这个心思了。我不知道漫威为什么要跨越那5年，但是那5年确实带来了很多沉重的变化。就像复联4开头美队和大家说的，有些人习惯了失去，有些人还没走出那份伤痛，而有些人则占据了朔灭人口的资源，有些人维持着仅存另一半人口的秩序。而到了复联5，时间跨度达到了2倍之久，也就是说616宇宙也到了11年后，甚至可能是12年后。那这里面的变数难以想象。而之前复联5的首支预告泄露剧情里面提到了美队会身着便装出镜，所以他什么时候才会穿上美队的制服呢？这也是一个悬念了。虽然史艾明穿不穿制服都不影响他的能力，但是穿上美队的制服他才是完全体。另外呢，还有爆料称在这段长达11年的时间里， TVA 的 Loki 和美队可能会有一场关键的戏份，剧情可能会安排 Loki 警告美队，让他意识到自己的决定已经对多元宇宙造成了非常大的影响。所以我一直觉得复联4结尾让美队选择留在过去是一个非常愚蠢的设计。整个 MCU 前3阶段，美队的人设除了隐瞒霍爹之死这个黑点以外，都是比较伪光正的，大部分时候他都是愿意为了世人选择牺牲他自己的。这样的人他肯定是明白自己留在过去会造成怎么样的多元宇宙分支，而这样的行为又会带来什么样的后果，所以从一开始他就不应该留在过去。但这个锅是漫威的锅，是漫威想让 A6 退休，所以出了一个蠢主意，但承受代价的却是史艾明以及 Loki。 要知道 Loki 第一次到 TVA 的时候就控诉过复联穿越的行为，那时候的 TVA 是怎么说的呢？ What they did was supposed to happen. You escaping was not. 那这就很双标了。如果说复联的穿越是命中注定，那么毁灭博士7因为美队穿越而出事，那岂不就变成白死了？而毁灭博士之后所有的复仇就等于在逆天改命，还真的是太励志了，也太同情毁灭博士了，感觉大家可以写一本重生之我是毁灭博士。所以说呢，有时候剧情不能太较真，就像蜘蛛侠3一样，为了3重同光我们就忍受一下剧情的降智，同样为了看到 Loki 大战毁灭博士我们就忍一忍吧。说到 Loki 就得提到最近抖森在宣传新片查克的医生时候接受的采访，记者问他 Loki 是否会在复仇者联盟5里面有很多镜头，但是面对这个问题呢，抖森表现得非常谨慎，毕竟他如果说多了 TVA 不会剪裁 Loki， 但是迪士尼会剪裁他，所以抖森委婉地表示，如果我说了会给我带来很多麻烦。我只能委婉地说，复联5毁灭日是一部非常棒的电影，它将超越你所有的预期。抖森还表示，当初他读到剧本的时候就感到非常意外，这种感觉从未有过。对于一位已经在 MCU 活跃了10多年并亲眼见证过这个系列巅峰时期的演员来说，能说出这样的话，不得不说他很有职业道德。另外，迪士尼给的真的太多了，但我们仍然期待 Loki 在复联5中回归。虽然616的 Loki 已经死了，但多元宇宙里的每一个 Loki 都可能还活着。复联3里面 Loki 曾经说过这样一句话， I assure you, brother, the sun will shine on us again. 所以我是多么希望看到索尔和 Loki 能再次重逢，让太阳再次照耀在这对阿斯加德的兄弟上。Loki 是敌人之子，被奥丁收养，而他的哥哥也收养了敌人屠神者格尔的女儿 Love， 这似乎也是一种命运的呼应。不知道 Loki 碰到自己的侄女会有什么样的反应。
因为在曾经的 Loki 看来，他不是阿斯加德的血脉，被收养并不是一件值得骄傲的事儿。一直到雷神3里面，他才和养父达成了和解，或者说他放过了自己。所以看到哥哥也做了同样的事儿，可能他才会彻底的释怀，因为索尔是真心认同这样的家庭关系。我在之前的漫威人物志 Loki 系列里面没有对索尔的心态做过多的诠释，但是我们不得不承认，在这方面索尔真的是很大气。他对 Loki 无条件的爱和接纳，也是他的王者之风。在 Loki 死后，他一直在怀念着自己的弟弟，一直以来他从未否认 Loki 是他的弟弟，也没有希望 Loki 不是自己的弟弟，更没有觉得当年奥丁收养 Loki 是个错误。也正因如此，当他后来有机会做出同样的选择时，他才会把 Love 带回自己的身边。所以我真的很期待他们两兄弟能在复联5重逢。当然我期待的还有很多，比如旺达能不能回归，我指的不是838的旺达，而是616的旺达，那个被埋在山底的旺达，那个被漫威亲手塑造成坚韧的绯红女巫，又被漫威亲手 OOC 变成一个疯婆子的旺达。我希望旺达能找到幻视，我希望沃克的盾牌能恢复，我希望巴克的手臂不会再掉下来，我希望狼叔能找回自己的队伍，我希望加菲能救回自己的格温，我希望 Steven Mark 还能再次聚首，我希望的还有很多很多。在视频的最后呢，我想说一则和漫威没有关系的消息。很会网络运作的扎导最近去了派拉蒙，他还发文说，在好莱坞的片场四处逛逛，我们即将开始新项目的工作。扎导并没有透露这个项目是什么，但这个时间点真的很敏感啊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派拉蒙收购了华纳，正在推进这个工作，而 DC 在华纳手里。至于扎导，他最近一直在发 DCEU 里正联3巨头的各种幕后图，所以难道真的？Anyway， 让我们拭目以待，不管是复联5还是那可能的存在。